和朋友们一起分享一下上百年的黄果树古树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老陈。这期视频跟朋友们分享一下这棵黄果树古树。这棵古树可能要上百年了，它这个胸径的话，可能要好几个人才围得过来。朋友们看一下，像这么大的黄果树古树的话，很少见了。现在在这些农村上，目测这棵黄果树大概有20多米高，上面是这些鸟儿的天堂啊，上面很多鸟儿呢在上面。黄果树主要在于它这个根系特别发达。听说这个根系啊，可以这个山头连着那个山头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这棵古树，它这个里面已经中空掉了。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个里面全是空的。这里这个树根掉在这里抱团的，还没有延伸到这个土地里面来。从这个角落看啊，这里的根互相怀抱，互相缠绕，非常漂亮啊。朋友们看一下这个黄果树的叶片，想一下与其他的什么树种的叶片比较类似。这个黄果树结的这个籽不知道是花还是这个果，希望知道的朋友们在评论区留言一下。这期视频就跟朋友们分享到这里啊，我是老陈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